文哲随身碟里面的记事本，大家如果印象有记得的话，就有被记录的是这个所谓2022111小沈1500沈庆金嘛，吼。那大家如果有看到的这个的部分的话呢，就表示说剪掉一直要确认你1500代表是不是金钱，吼。果真这几日呢，都很多人被约谈，吼。那另外还有一件事情，吼，是这个所谓的200。那200的部分呢，也被约谈。那谢就是谢国良的这个部分。那我觉得谢国良的这个部分，我觉得更重要的是什么？更重要的也是要确认所谓他的这个档案记录的规格。很多人外面传说是是 Excel 表啦，齁。那据我所知，似乎不是 Excel 表。是，就是有点像是记事本的规格，嗯，对。那记事本规格所列的资料，那剪掉当然就是要比对哦，这个列的资料到底是什么意思？那刚好谢国良的那一笔啊，就妈妈就承认他妈妈有donate的200的部分哦的这个记录的格式，嗯，是跟金华城一模一样的。我刚刚跟大家念的是我们一直都知道是2022/11/1500沈庆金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一般人的认知就知道是2022年11月1日小沈，然后有1500，就是1500万，嗯，沈庆金嘛。那因为民众党柯文哲带动社会舆论，告诉大家说1500是下午3点，对啊，剪掉昨天特别约的谢国良，目的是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在一样的档案里面记录了2022/10/1谢国良200邱佩玲的这一条，所以大家会发现其实剪掉要比对的就是说你这个资讯的栏位，所以透过昨天谢国良这个去检调呢，齁，这个询问的结果，我们可以确认的是什么？第一个2022/10/1就代表10月1日的时候，谢国良是不是有拿200万给经手人邱佩玲嘛？如果这个为是，那么就等于2022这个11月1日的时候，小沈就有拿1500给沈庆金嘛。所以这是昨天最重要要告诉大家的消息，就是说谢国良证实了200是钱，200就是钱，也同时证实了柯文哲收款的日期是2022年10月1日。